我想进宫，你有没有办法给我安排一个什么机会进去？这里便是御膳房。恭喜你们完成了初试，在113名报名者中脱颖而出，进入复试。好，好。像，真的太像了。好好看看，是不是长得和过去的元妃一模一样？果然是吉祥。